我替你驾驶，有啥物件？你袂晓驾驶我的走架？你唔敢过，你敢过？我唔怕你，只是守住你的天。咱的感情才会如此。我一定闹，闹到世聪甲恁阿姊，以后拢无法度好好。我的感情煞拼袂过。你臭啥？我绝不是哦。你也是跟陈阿姐麻烦，我只会搞变害你的。你刚刚行动没化妆呢，我带你去病院。思思，你去找慧芳阿姨，赶紧做急诊。好。医生，我的查某囝安怎？伊敢有要紧？医生，我良心嘞。你去死呀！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别再反对我到这来护士，好不好？因为赵正讲你反对我是要嫁给伊，我袂当让我囡仔不平不白出事。好，你家在。阮查某囝目睭比我搁较紧啦，伊选择的是治疗，不是你，因为你啊，你点么资格都无啦，你喊住，你是要做啥啊？等来你的心意，再相遇。